达瓦多吉是一位卡车司机，常年负责拉萨至阿里专线。他和同伴正在紧张地进行藏历新年前的冬季抢运，想把快件货物和一辆小轿车送到1472公里外的狮泉河。他们要冒着零下40度的低温，翻越海拔5000多米的垭口，穿越200多公里、海拔4600米以上的雪线公路。这是冬季219国道上最为艰难的路程。他们这一路意外不断。深夜11点，同伴的卡车发生爆胎。凌晨5点30分，要给冻结的油箱加温。后来还要把阴极转滑到路边的卡车拖行上公路。厚厚的积雪又让乡线行的2车无法让道。好在武警交通部队的铲雪车及时赶来清除雪障。经过30多个小时的长途跋涉，车队终于抵达阿里狮泉河。狮泉河镇常住人口只有2万，但却是西藏西部的交通枢纽。如今卡车司机已经成为阿里现代物流的主力军，他们用自己的辛勤付出支撑起阿里的冬季物资供应。